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3年7月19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42篇，俄巴底亚书15节到21节，马太福音13章第10节到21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耶好种。现代人想要生囝，或者是讲想要爱有囝，甲以前的想法做法完全无同款。照圣经的记载，就是爱靠着上帝的恩典，迄个原本无法度生育的一对夫妇，也是女性，会通家己来生育。现代人除了这个来领养以外，还佫有现代这个妇产科学的进步，不但有人工的受孕，如果家己本身有问题的时阵，佫有迄种精子是卵的银行。另外佫有真引起着医学伦理的争议，或者是去用批评讲咧扮演上帝这种伦理争议的代理人物等的方式啦吼。听讲伫这个名人的种，也是讲这个卵迄个计数都非常的悬啦吼。经营这种银行的公司总是安尼讲啦吼，迄是优良的品种啦吼。这种的概念甲圣经中间耶稣基督所咧讲的耶种，这个譬喻中间的种是完全无同款的。耶稣所强调的是一种灵性生命的品质。是传福音的功效，是一种信仰生命的结果。以色列人对亚伯拉罕受上帝呼召来跟对上帝，受到上帝祝福，并且领受上帝呼召，成做万国万民的祝福。但是因有缘嘛是搁离开上帝，去拜人的手所刻的偶像。这种的种所结出来的果子，当然是毋好的吼。虽然是有上帝的呼召，但是这也是为什么上帝需要差遣先知来提醒警告以色列人，真希望因会当回心转意来归向上帝，成做这个万国的模样。但是以色列人心内真硬，继续行家己的路，直到连以东也是讲万国，嘛拢无法度甲上帝亲近。先知俄巴底伊安尼宣告上帝的预言，伊讲我上主审判万国的日子就要到啊！伊当然，你照你所做的得到报应，你付出什么，一定会得到什么。我的子民伫我的圣山啉着苦杯，所有的厝边国也要啉搁较苦的杯，因要啉甲清清气气，然后消失无影无迹。这本册是先知书中间上底的一卷，但是却是真严格来传讲上帝审判的信息。预言的中间提到着以东人甲以色列人彼此的中间的关系。先知讲，以东人并无表现出甲以色列人中间迄种兄弟之情，因对伫以色列人不但拒绝。伊拒绝以色列人的要求，搁安尼摆阵势，对以色列人充满敌意。
上帝借着先知俄巴底有言讲，伫锡安的山顶一定有人会逃脱。这个山要成做圣山，雅各的家将要得到原来的土地。雅各的家将来要得到大火，约瑟的家将来要成做火焰，因要烧歹以色的家，亲像火烧这个麦穗共款。以色后代无人会通免除这个灾厄。我是上主，我安尼来宣布啊！犹大南边的人要占领以东，西边山脚的人要攻打非利士，以色列人要拥有以法莲甲撒玛利亚的土地，便雅悯人爱得到基列，北以色列流亡的军队要倒转来征服腓尼基，直到撒勒法。对耶路撒冷流亡到撒迪斯的人，要占领犹大南部这个城。得胜的耶路撒冷人要攻击以东，统治以东。上帝要亲自作王。这个重点是伫上帝亲自来出手。上帝不但有言应允要处罚万国，伊阁亲自做王，要带领以色列人来得到胜利。对于先知的有言的中间，咱知以色列或者是咱咧讲基督徒，拢得爱努力甲上帝同行，伫生命顶悬来彰显咱的生命品质是属于主的，是对好的种子所生的。耶稣基督伫夜景的譬喻中间解说了真清楚，就是为着要互迄军队的人明白天国的奥秘，好的属灵生命的品质。耶稣讲，门徒来见耶稣，问伊为什么你对群众讲话拢是用譬喻的？耶稣就回答讲，对伫天国奥秘的财物，已经拢赏赐互恁啦，无有互因，因为迄已经有诶，要互伊搁较济，互伊丰盛有春。迄个无诶，连伊所有诶一点点嘛要甲夺取。为着这个缘故，我要用譬喻甲因讲，因为因看无，听也听袂着，也阁无明白。以赛亚有言应验伫因的身上，伊讲这个人民听阁听，却无明白；看阁看，却看袂着，因为因的心内塌掉耳孔，关目睭。若无因的目睭就会看见，耳孔就会听见，心内就会领悟，回心转意，我就治好因。但是恁是有福气的，因为恁的目睭看会着，耳孔听会着。我实在甲恁讲，有济先知熬人看着恁所看的，却看袂着；要听恁所听见的，却无机会听。以色列人基本上是心智脱界，因趁耳孔，因闭目睭。有耳袂晓听，有目袂晓看，甲上帝离甲远远远。耶稣基督佫进一步来说明，伊讲，所以恁着爱明白这个夜景子的譬喻的意思。迄个听到天国的信息却无明白的人，那亲像夜伫路边的这个景子，邪恶的人来，也伫伊的心田的信息都拢夺取啊。迄个也伫石地顶悬的种子，是咧讲着人听到信息，即使愿意欢喜接受，但是呢，无法度扎根，袂当来持久。
一旦这个信息拄着困难还是迫害，伊就会放弃。只要愿意听上帝的旨意，爱会通愿意谦卑顺服上帝，就亲像米迦书第6章第8节的经文，先知的提醒：世人啊，耶和华已经指示什么是好，伊恁所要爱的是啥？是只要你行公义、好人民、存谦卑的心，甲你的上帝同行。安尼性命就是出伫好的性命种子，因为伫咱的身体也着好的种子，会当生长出好的性命见证。见证咱是属主的，愿主帮助咱追求真理的性命。诗篇142篇，我大声求叫上主，出大声恳求上主。我伫伊的面前吐露我的苦情，伫伊的面前讲出我的患难。我的心神失志，强要奋起。你知我的路，伫我所行的迄个阴暗中，甲我设罗网。求你看我的正平，伫遐无人为我，我无所在通避，嘛无人关心我。上主啊，我对你哀求讲，你是我的避难所。我要活第一日，你是我的一切。求你按耳孔听我的求叫，因为我陷落伫上悲惨的地步。求你救我脱离困迫我的人，因为因比我较强。求你救我脱离监牢，互我通称赞你的名。义人会围围伫我的身边，因为你用恩典对待我。求主帮助我努力读经、祈祷，甲你建立好的关系，来学习明白你的旨意，来努力来跟对你。不但成做迄个好的种子性命的果实子，佮较来领受着呼召，成做迄个也好种子忠心的仆人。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